轿车、货车通用多功能电热水壶，给您随时随地的温暖。旋盖设计，保温防烫，304不锈钢内胆，大口径注水方便，一升大容量满足路程所需。点烟器供电，12伏、24伏通用，加减键调温，一键开始温暖之旅。100摄氏度水开自动断电，防烫把手，一键出水。在途中给您一份温暖守护。底座置物架，贴心实用设计。路遇堵车，不再担心，大容量满足全家所需，泡面、泡奶粉、泡茶通通搞定。